箱拍照秘籍。关掉灯，侧脸喝个牛奶，再看个冰箱的景拼一起。靠近冰箱的光源，和花来点互动。给书本来个特写。窗外的柳树，来个全身照，腿可以一前一后自然弯曲卧，然后伸个懒腰。买的周雨彤同款美背真的很亲肤哦。夏天45度角从上往下拍，来个背影。拿一束花做前景，透过花拍一张。你吹乱了我的心。